电影不吐不快，解说服不赖。我是你们的小宝贝阿健，今天为大家带来一个上帝也疯狂的故事。这天，男主角艾文竞选成为了国会议员。为了庆祝这个重要时刻，他们全家搬到了富人别墅区，准备迎接新的生活。明天就是新官上任的第一天，第一天总是要形象得体。怎么得体呢？首先从刮鼻毛开始，但刮还不够，还得喷奶油，这样才像个奶油小生。最后穿上西装，把头发梳成大人模样，就可以出发了。第一天上班非常顺利，同事们都很好相处。艾文很幸运，刚上岗就被国会中最有权力的议员阿郎器重，并被邀请签署一份重要议案。这种权力握在手里的感觉真是太爽了。但唯一感觉奇怪的就是自己每天设的闹钟明明是7点，却总在6点14分就响，而且这2天还总有神秘人往家里寄些稀奇古怪的快递。但还好艾文聪明，通过电视节目得知这些都和圣经有关，于是翻到课本第6篇第14节，发现书上写着要用木头建造方舟。这时一个自称上帝的白发黑老头出现了，维护世界和平这个任务就交给你了，好吗？他要求艾文像书上说的那样，用自己寄给他的这些工具和木材建造一艘方舟，然后用来干嘛也不说。所以艾文觉得他有病，就开车走了。但是走没几步，这个上帝就跟鬼一样跟在自己旁边，怎么甩都甩不掉，而且还会瞬移。更可怕的是，他在办公室里接触到的数字都和614有关。最后吓得艾文在议员大会中当场来大姨夫晕倒。醒来后，艾文再次见到了上帝，但上帝还跟往常一样，笑嘻嘻的让他回家造方舟，不然我就天天跟着你。艾文被吓怕了，就回家开始查圣经资料，结果发现方舟需要全家人一起建造，这样方舟才有爱，有爱就可以战胜一切。哇，这也太鬼扯了！艾文没有放在心上，第2天继续和往常一样上班，但这次却发现有一群成双成对的动物死命缠着自己，走哪跟哪。这时上帝再一次出现了，而艾文这回也相信一切都是真的，于是上帝给了他一本方舟速成手册，让他建好后和这些动物一起登上方舟，然后等待大洪水的到来。第2天，艾文醒来后发现自己长了好多胡子，怎么刮都刮不完，而且莫名其妙的买下房子周围的一片土地。艾文知道这是上帝的安排，于是叫上3个孩子一起造方舟。经过不懈努力，方舟很快就要造成了，但麻烦事也一波接着一波来了。艾文的妻子青青发现丈夫的行为越来越古怪，留胡子穿长袍，像一个神经病。原本要和阿郎在电视直播上通过之前的议案，也因为自己说出要造方舟的计划而把事情搞糊了，最后身败名裂，被阿郎当场除名。而青青也因为艾文的疯狂行为，带着3个孩子离他而去。一夜之间，艾文成了众人的笑柄，各大媒体都来到他家门口报道。这时上帝来到青青身边，用最先进的心灵鸡汤感化了他。于是青青又带着孩子回到艾文身边，并加入他一起造方舟。终于等到洪水到来的那一天，方舟也造好了，但却迟迟没有动静，所有人都在看艾文的笑话。这时艾文办公室的助理们告诉他，阿郎之前说服国会盖水坝，但这些水坝属于违规建筑，随时都有危险。艾文觉得事情不对，赶紧传呼大家上方舟，但是没人鸟他。没一会儿，水坝就被冲垮了，洪水滚滚而来，大家都屁颠屁颠的上了方舟。随后，众人顺着洪水飘到了国会大厦，碰巧阿郎正在这里呼吁议员通过自己修订的议案。艾文当众揭穿了他的真面目，让他受到了惩罚。最后，艾文恢复了名誉，也和家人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整部电影从头到尾都是那么的普通，洪水那场铺垫了这么久的戏份也显得十分牵强，草草结束，和金凯瑞主演的第1部作品有较大的差距。不过，影片借此告诉了大家一个道理：改变世界并不需要声势浩大，只要从小事做起，从身边做起。风里雨里，阿健等你。我们下期再见。